昨天有人说二哥啊修车吹牛逼，今天啊咱以这台车为例，看看啊客户是怎么说。走，试驾车。你这车肯定修过下边地盘，它打死方向响，你看，啊，你看，你回正了，它反倒是轻了。这故障我跟你说，你在别处且查，这为啥查不出来？我刹车片花钱，前2天全换新的，就因为这小车啊？啊，对，我告诉你秒了，一会儿我下车我直接摸那个地儿，我直接告诉你咋回事。打死方向咯楞咯楞响是右边的上摆臂，走隧道咯楞响那个是转向机，一加油蹬一下这个是鸡爪垫，过坎儿蹬蹬颠这个是你那个下边的弯臂，你换的副厂的搬不动。我一个一个告诉你啊，打死方向那个响车就它响的，升一点，向左打死就是上面摆臂，肯定是的。马上跟你说，走直道咯楞咯楞响那个是哪儿，也能让你看出来。来，你说这个是哪儿啊？走直行就是它，转向机来。当当硬就是它，剩一个就是一加油，当一下落下来，我给你看啊。等会儿啊，落下来了啊，来拧我们要稍微来一下，看这个就行了啊。发动机这叫一加油它能起来，来点油门，当，您摸着这个啊，好了吧？这就是左边的接爪垫废了，就剩一个亮故障灯的，一会儿再给你查一下怎么回事。来，我跟你说一下啊，刚才不是报混合进浓吗？已经出方案了，滴滴滴滴一直叫天了吧？这啥意思？这就证明汽油进到机油箱里边了，高压油泵坏了。这车会出现2种现象啊，一个是费油，然后第二是早上，然后这个发动机那个排管那块味儿倍儿大，呛眼睛呛鼻子。绝对权威啊！行不行？权威，10分钟吧。对，你所有的故障就是10分钟吧？必须的，嘎嘎权威，嘎嘎权威。打死方向咯噔咯噔响，就它。换爆动应那就可以啊，最好换一对儿。来，再看这个弯臂胶套已经换完了啊，来，换完必须是软的啊。咱们换完之后会进行喷砂处理，看吧，就跟新的似的。所以说，如果您看到您这个是个新的，不用质疑二哥给你换品牌的了啊，就是二哥给你做喷砂处理了。包括转向机维修已经修完了，来，转向机咱们也会喷砂处理的啊，修完了就跟新的是一样的。所以说你要看着你的转向机是新的，不要质疑二哥给你换转向机了啊。前几天就有一个客户说你怎么弄完了那个传动轴，你给我换了一个品牌的，实际不是啊，就是做喷砂了，好吧？来，一叫当，一叫当，就它接爪垫。亮发动机故障灯、高压油泵，只要一报警，车一灭，油压不往上升，必须换它。只要不换，基本上就离爆不远了。所以说，高压油泵一旦有问题，务必要选择更换啊。这个呢，可以选择更换这个博士，因为配套就是博士。换高压油泵的时候，想着顺便把它给换了顶杯。可以，这开的瞬间不一样了，还没走呢，它不一样了啊！你那几个毛病吧，你试哪个还有？打怎么样？玩玩啊，好，没了，这执行还有没有来？没了，绝对没了。啊，因为我对车这玩意儿特别敏感。加油，当不？不当了。还有硬，你看它还硬不？哎呀妈呀，还有个真的头子啊，头子，不是吹牛逼的吧？真硬啊！再说你这个定位也卡板，定位绝对板正。我调完数据，你要是比如跳出来毛病来了，我就简单了。这就是新车概念。对，就是新车概念。各种路面只要跑一点感觉都没有，真牛逼。板正，这我就完了。